今天是来澎湖的第2天。那今天东北季风非常非常强，基本上没有礁可以上，所以就到澎湖本岛的丰贵洞。因为现在刚好是干潮底，所以先来这边玩一下，然后等等还会再换点。因为前面都是很多礁石，所以先用太平洋0.6特仕机。母线用大山羊钓具赞助的2.5号母线，子线也是大山羊钓具赞助的1.5号子线。没有 feel 呢，哦，一只肖饵，惨了惨了惨了，都是小不隆咚的。阿波完全没有动静，水面有东西在抢食，可是应该都是小的。斗鱼，原来是这个东西。小毛啦，原来是小黑毛啊！小黑毛啊，都在水面打，难怪钓不到它们，太小了，小黑毛。应该是黑毛。打水，小黑毛在打水。对，水面有东西，水面有东西。阿波下去。啊，我回张。那随便有啦，有东西在打。哦，拉去了，拉去了！哎呀，真啊！哎呀，难怪拉，我想说拉杆呢。哦，说好的水针呢？哎呀，难怪就是你啦！哎呀。好嘞，嘿嘿，就有还是有的啦，只是好小。啊？所有都能接。等下播。有没有無昆窿啊？同時見啊！原來是這個東西呀！哎呀，這個等下煮湯。我想說，怎麼一直蹭沒有東西呢？原來是你。
终于动了。我没这个的而已啦。嘿嘿嘿，没有，不是，嘿嘿，耶，总会蹭到我的。对，前面都是岛啊。来，这边，下午就要煎了啊，煮汤。没有冰块啊！啊，没有人带冰块啊！没有啦，说大家都说不要。还是会挑打话题。对呀，又不小条哦。对啦。接下来跟大家分享臭肚鱼保鲜的方法。这个方式让你回去煎臭肚的时候，绝对不会有臭臭的味道。但是要注意，这一定要在臭肚还活着的时候做才有用。啊，对对对，倒刺那一只啊。单鱼先上。插在那个冰箱旁边。哦，对吼，还有那2只啊，尾巴剪掉，给这样就好了，头不用，哎，对。头给它来掉。风干，对，这样就完成了风干哈。以上如果都有正确做到，臭肚的肉一定会是白色的。之后如果想要做成一夜干，就把它挂起来风干半天。然后如果没有要吃一夜干，就直接丢冰箱冰起来就好了。大约早上11点左右，我们转战到山水。哦，我们早上是到那个丰贵洞，因为早上是干草底，想要去丰贵洞玩一下。那今天就是哪都没办法去了，只能在本岛。然后现在跑来山水。然后我想说，看起来好像没有小鱼，用0号竿，然后用2B阿波先钓，超负载，就2P阿波，然后用一个小潮兽，然后现接现引直接，然后2B 的话。我先夹个4P 的咬签，然后1.5的洗咖大概1巡。
想说用超负载撸下去看看，看有没有什么不一样的东西。啊，如果都没有什么的话，好，我们手杆抽出来，调错度。黄鸡哦，黄鸡呀！嘿嘿嘿！好。因为黄鸡呀，是什么啦？这鸡呀，很奇怪啊，用香啊，用香过。因为就无水就无法高，水就无法高。嘿嘿嘿嘿嘿。好 ，OK。等一下，等我一下啊、哦，拍一下啊、哦，然后龙山臼啊。看那个黄鸡。而且风又按的吹，流又按的流。总也没有啊。哦，中央嘞，中央嘞。抓起来！不要讲话，不要趴着的呀。哦。不该啊。啊，各位呢？歪掉呢，啊！哈哈。唔好人係要強用吊機啊嘅重點。啊？這邊。
它里面还有一只小螃蟹。哎呀，小螃蟹掉了。個半度啊，10到12人一頭。豆得嘅。豆得嘅。哎呦啊，豆那个啦，哎呀，机车啦！哎，成哥，哎呦，一下子起来了嘞，这豆都钻下去耶！一天呢，冬天呢，黑妹。按高腰，按倒牛，嘿，没有鱼啊，没有流了。刚刚流会一直往左边带，现在没有流了，撸都只是往下跑而已。还没有鼠疫了哎，没有流了。啊？呀，哦，好了。啊，来电，没有流了啊，不会带出去了，没有流就没有用了。收。这个有点够冰过就没有。没有这么新鲜，那个没有这么新鲜，但肉就烂。不会杀。对啊。这个厉害，不是你不会使用刀子，哎，不是这样，瘦两巴掌，什么天才？我的锅子哪有那么大？我什么天乱啦？你要两。下午换完手干。然后母线是大山羊钓具赞助的涉水3号，子线的部分是黑雕2号，也是大山羊钓具的。全不会消了，完全不会消了。怎么会这么惨？哎，谁说没有消饵哦？就下了哦。嘿嘿嘿嘿嘿嘿。臭度来了吧，臭度！哎呀，什么鬼？怎么底下还是倒啊？这侧风还是很强啊！
又是倒，太扯了，太扯了。这边不得不说，大山羊钓具赞助的线真的很勇，我硬拉硬扯都没有断，最后是割到打才断掉的。3+2的线组，我真的是拉得很用力，都不会断。我靠！对啊，割到胶了。哦，哎，漂亮哦！后来跑去教我侄子钓岛啊。我们这里没有流，只能玩这个。呜！没有流啊，没有办法，那边又没位置了呐。哎呦，很肥哦。你说阿曼是谁呢？钓爽的。哈哈哈！你不在家了，在家。啊，这边没有流啊。有啊，丢出去都不会咬。对啦，是啦。弄给你阿孙他玩的嘞，给他体验一下。这桶打掉去，来了。哦，水来，哎呀，是不是？看到了啦，果然钩子很重要。对，他想把它骗起来呀，他都没有来吃饵啊。没看到鱼就没办法。最后根本没什么摇框，所以摄影机没电，我也没有去换电池。幸好我老婆有录到，但是被嘲笑。对，最后就是 miss 收场，然后就没有然后了。